海军陆战队指挥部所辖陆战六六旅日前是执行了国军卸弹专案清点，查获短手 T-75 式班用机舱预备枪管已知，立即是成立专案小组调查，并且移送司法侦办。海军陆战队指挥部将本严肃坦诚态度，全力配合司法调查，并深切检讨，严予就责，绝不宽待，并持续加强内部管理及卸弹爆材管制，详实验证清点，务实做到绝不隐瞒，账务相符。